欢迎收睇财经 recap， 我系庞白思。开始前，大家俾个 like 同订阅支持下啦。一连三日嘅端午节长假期，入境处公布，星期六同日就有94万香港人离境，73万系上大陆，而内地客嚟香港旅游嘅人数系25万，旅游逆差系48万人啦。今时今日嘅服务态度点先至够呢？港府推行的好客之道运动看来暂时未见成效了，餐饮业继续牙痛感声。王家和就说，初步估计端午节假期食肆生意额比去年少成三成，有业界更加反映入座率只得一至两成，如果再没有解决方法的话，担心香港会失去美食之都的美誉。这话其实香港仲有好多优势嘅，好似呢位龙舟妹咁，就红到台湾啦。同样一炮而红嘅，仲有呢个香港品牌。事关英国组合 One Direction 成员 Sam 接受 Vogue 访问，当佢分享个袋有乜嘢嗰阵时咧，竟然揞咗樽川贝枇杷膏出嚟噃，话去到边都会带住佢噶，无他嘅。他说这支中国蜂蜜对声带特别好，访问一出京都念潜庵在马来西亚、新加坡变成热门搜寻关键字。查实川贝枇杷膏都不是第一次爆红的了，在2018年冬季流感肆虐的时候就曾经在美国爆红，被华尔街日报誉为止咳神药，更加试过炒贵十倍去到500多元港纸一樽，当时代理商金活医药股价更加一度急升六成。今次又炒不炒得起呢？金活医药股价升了 3.5% 啊。咁假期返嚟嘅港股又表现成点啊？恒指一度跌穿18000点关口，收市报18176点，跌190点。但大家唔使担心，光大证券早前发表今年下半年展望，预期下半年环球经济通胀放缓，全球主要央行会维持现行利率一段时间，年底先会出现减息空间，舒缓经济压力，为复苏创造有利条件。而首季内地经济录得 5.3% 增长，延续复苏趋势啊！上半年内地央行继续减息降准，释放市场资金，为经济复苏提供流动性支持。虽然下半年外围环境利率具不确定性啊，但内地制造业重回扩张水平，物价走出通缩，出口表现强劲，都有望成为经济继续增长的表现噶。维持半年前的观点，预期下半年恒指最高有机会上市21000点。嗱，要个市升咧，除咗睇内地经济啊，美国几时减息同减几多次咧，都系重点嚟噶噃。施永青喺《思观点》就由人性角度出发去分析点解美国迟迟都唔减息啦。佢话由进攻角度嚟睇咧，中国同欧盟都有减息嘅需要，但美国唔会咁轻易俾佢哋透过减息去调节经济噶。由防御角度嚟睇啊，美国为咗保护自身利益，亦都唔会轻易减息。因为美元强，美元资产先会吃香，资金先会汇聚美国。联储局会担心减息之后，资金会回流去非美元的市场，令美国经济难以适应。而且减息对美国还债会轻松啲，但就对借新债的难度增加了。加上各国央行对美元信心已经开始打折扣，逐步增加黄金储备，结果美汇高企底下，金价仍然不断创新高噶。咁对美元嚟讲唔系好现象。为了维持美元的地位，联储局更加不会轻易减息。建银国际就预料了，美国会在第三、第四季各减一次息的，最悲观就会在年尾只减一次息。不减息对香港人最大影响就一定是买楼了。上次 recap 提到，联塔23伙有抢实同新地合作发展的屯门飞扬一期，发展商大幅劈价近三成再推，发售的28伙，包括那23伙塔订单位，星期日都只是卖出7伙啫。至於恒地今日推售的紅磡對哈頓63伙單位，市傳就收了450票，超額認購6倍，今晚6點就開賣噶啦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一跳清啦。而豪宅方面，建浩地產的赤柱盤 One Stanley 累計賣出11伙，佢哋更加同麥拿倫首度聯成，為意向買家提供體驗日添。建浩地产就话卖出11伙，总成交金额超过9亿5600万，对销情相当满意，之后加推单位有一定的提价空间。
我哋 Finance 730之前都去睇过 One Stanley 嘅示范单位，条 link 就放咗喺右上角。最后我哋搭飞机降落 Apple 总部，睇下佢哋一年一度嘅全球开发者大会啊 ！It's showtime。除咗讲下对 OS 有咩更新之外咧 ，But one more thing。Introducing Apple Intelligence。都是 AI 啊，但苹果的 AI 叫 Apple Intelligence， 将会支援 iPhone、iPad 同 Mac， 可以帮手翻译啊、校对啊、send 下 email、整下 emoji 相簿、规划行程等等等等等。强调唔会喺 cloud 度运行，保障私隐。Siri 更会同 OpenAI 合作，免费用到 ChatGPT 啊。但最重要嘅系，如果想用苹果 AI、iPad 同 Mac 规格要求咧，就要 M1 晶片以上 ；iPhone 就要求 A17 Pro 晶片以上，意味 iPhone 15 Pro 同 Pro Max 同特定嘅 iPad 同 Mac 先至用到，即系要人货金换机啦。唯一唔使货金嘅，睇嚟只有鸡蛋妹能够成功同添曲整心心啦。佢真系可以同人讲见过添曲，真系见过啊！今次 recap 就嚟到呢度，大家又点睇呢？欢迎留言，仲有记得俾 like 同订阅支持我哋，下次再同大家 recap 啦。